来看看咱们这水缸烤肉咋样？哇，这水缸烤肉也太好了吧！那司马光咱刚是救人的，你这是晚餐是为吃的。嘿，这脸开了也不着来见见。回来都回来了，还搁这些肉肉啥？哎呀，我马上都赶没了嘛，搁这个肉烤了你俩。嘿，瓜女，看天气热，弄这些肉，咱们的冰箱放不下，这咋整？咦，我可不开没少了，我没少你又要说我小气。再说了，这冰箱放不下也不能赖我呀。那看这咋整啊？真香！要不咱们烤吃吧？想吃烤肉了。我们想吃了，给他们冻了。你说的可没是啥烤，这事不好办得很，交给我吧。烤肉还不是容易的很，刚扔到那个几十年都没人用它，我就给它改个烤肉。老坏，你能弄成弄不成，你可准备回我这缸了。你别管，等会你只管烤肉都行。油打好了，给它放到砖上。好，中了，鼻子看好了。哎，怪美，刚刚好。这不是一个人不进一个门。我好吃贼，你也论论你也好吃贼。找你拖对了好。就那啊。弄好了摊个丢缸了。哎呀，这切没了。没想到你真巧啊，老坏。咱们这叫吊炉烤箱。喂，是外吗？这我在家，你来吧。好，妈呀，走，我带你去看好东西。干啥？哎呀，走，你跟着我走。妈呀，你看我里面冰箱咋样？这可是美的 M60双系统535冰箱，不错吧？这比咱们以前的冰箱排场多了。那可不，人家的冰箱厚度只有60厘米，关键是人家还是双系统双循环，冷藏冷冻，独立蒸发器，不串味，保鲜更好。就算是西瓜和榴莲放一起都不得串味了。而且足足510升大容量，鸡鸭骨都随便放。有了这个冰箱啊，以后你给我爹你俩都管不走好吃了。盖上盖子，叫它烤。来看看咱们这水缸烤肉咋样？哇，这水缸烤肉也太好了吧！妈，你尝尝。香，好吃吧？好吃。这水缸烤肉真好吃。忙活真长时间了，尝尝咱们这烤肉咋样？先吃肉。再加个菜，吃着才美了。那个饼捞住个卷。不错，太快了。今后有馍有肉啊，有菜，今后得高低得喝一杯。喝一杯，来。干杯！干杯！